这是我们今天晚上的这个 MVP。 不要说为什么我也在现场，为什么不是我，因为你们不上来，我问了好多次有没有上来的举个手，这是不是、啊、还有小姐姐。好，你的 MVP 不保了。我说他是 MVP 我不服。我看到你的第一眼我就觉得 MVP 是你了。我想选一首就是我比较喜欢的，叫大鱼，可以吗？大鱼的翅膀已经太辽阔，我松开时间的绳索，怕你飞远去，怕你离我而去，更怕你永远停留在这里。每一滴泪水都向你流淌去，倒流进天空的海底。